家好，欢迎来到样样美味的小厨房。我是 Christine。今天这集烤鸡的下半集呢，我们来继续介绍一下如何准备烤鸡的配菜，如何切鸡和摆盘。那首先我来讲讲我今天为烤鸡准备的配菜。那一般烤鸡我们喜欢用的配菜呢，都是这些地筋类的蔬菜，把它一起放到烤箱里面去烤。那就比方说像土豆啊、萝卜啊，包括洋葱，还有田薯，都是非常好的选择。那今天我给大家选择的这几样蔬菜呢，都是美国人民他们比较家里面喜闻乐见的一些根茎类的蔬菜，不知道大家是不是都认识呢？好，那这第一个长得很像我们的白萝卜吧，它的确也是萝卜的近亲，它的名字叫 parsnip， 它其实就是萝卜和洋香菜的一个后代，所以洋香菜的名字是 parsley， 所以也非常的容易记，它的名字叫 parsnip， 很像萝卜，但它的味道会比萝卜更香甜一些，所以非常适合用来烤制。好，这第二个呢，也长得非常可爱，白白的，还有紫色的，叫 turnip。然后它一般是比较小，长成这个样子的。然后它也是一种根茎类的植物吧。然后姑且把它当做另外的一种萝卜。然后第三个这个大家伙，长得并不太讨人喜欢，就是圆圆扁扁的，跟这个turnip 有一点像，就是个头更大，长得稍微丑一点。它呢其实是大白菜和这个细长型的这个 parsnip 的后代，所以它的名字呢也非常的可爱，叫 rutabaga。大家都记住了吗？这个是 parsnip、turnip and rutabaga。那今天最后这一样根茎类的植物呢，一点都不稀奇，是一个烤田薯，就是 sweet potato， 因为是我和老公都非常喜欢吃的一个烤红薯。把它切块以后和它们一起烤呢，味道也是非常的好，非常的搭的。好，下面呢我就跟大家来讲讲怎么样的处理这些根茎类的蔬菜，也是非常简单的。我们只需要把它们简单的削皮，之后呢切滚烫块就可以了。好，现在我就跟大家简单的演示一下如何处理这个蔬菜。那这个手里拿的呢是 parsnip， 然后用这个刀片。削皮刀，很快的、轻轻的把这个表皮都去掉。那跟大家分享一个小 tips， 是在学厨的时候，和那些同学和大厨们学来的，就是在削皮的时候呢，大家可以在这个砧板上呢放一张纸，或者说你也可以放一个就是放那些杂皮啊这些去皮的一个小盆子，那直接把皮呢就削在里面，这样就可以削完之后直接就可以拿走。很方便。那差不多削好以后呢，我们把两边的头去掉，这边比较老就不要了。然后我们就切滚刀片，就这样子，一边大概这样转动它的刀，然后就是随意的这样切，还是很就是切滚刀片的一个好处呢，就是说，因为这个比较粗嘛，所以如果你直接这样切下去，如果比较硬的，你会比较难切动。第二个呢，会使它这个相对来说比较的均匀，就是它这个大小都是一致的。比较容易的切了。这里比较到上面了，我就这样切，差不多这样就可以。切一刀，好，
这样就差不多都切好了。那我前面其他的一些蔬菜呢，我已经都削好皮也切完了，我们就把这个 parsnip 加进去。好，那烤蔬菜的调料呢也是非常的简单的，我们需要的是一些橄榄油。那我会选择就是这种喷洒式的橄榄油，因为它非常的方便，就这样子对着它轻轻的一喷就可以了。然后呢，也撒一些盐，不用太多，因为这些根茎类的植物都是甜甜的，所以我们撒一些盐，提一些那个味就好。当然，你可以根据自己的口味来调整。然后我们再加一些黑胡椒，也是少量的、适量的就好。最后呢，就是如果你身边有一些新鲜的香草的话呢，也可以加进去。那同样的，我这边放的是迷迭香和百里香，就是这样子的，直接就这样子把它撒进去，随意的放进去就好了。当然，你也可以把它切成那个碎末，然后再拌进去。好，差不多这样就 OK 了。然后我们再把它最后再搅拌一下，拌一拌。好了，这样我们就可以把它放到烤箱里面去了。那我想再说一下，上一集我在说到烤鸡的温度的时候呢，我说的是400到450华氏度，那它差不多就是200到230摄氏度的样子，好吗？现在我们就把它放进去。我刚刚看了一下，我们的鸡已经快好了，现在鸡皮已经脆脆香香的了。再过一会儿呢，我们就可以来切鸡了。现在最精彩的时刻就要到啦！我们的烤鸡已经在烤箱里面烤了90分钟，现在我们就要来看看它是不是已经烤好了呢？当当，看上去非常诱人的样子哦。表皮已经非常的金灿灿了。那我们现在就来看一下它的温度如何。那我非常推荐的就是这个叫 ThermoPad， 是美国很多大厨都非常喜欢用的一个 instant 的 thermometer， 就是一个计时的一个读数器。温度计，它的读数的那个时间呢只有3秒，而且非常的准确，所以说是做这种西式的烤菜必不可少的好帮手。那我们在读数的时候呢，就把温度计插入它比较厚的位置。现在的温度显示是162华氏度，所以说呢就已经达到了我们所需要的一个标准。这鸡就已经烤好了。那烤完鸡呢，我们不要马上切，要把它放在那边静置个5到10分钟。我在读书的时候呢，蓝带大厨说最好放个10分钟到20分钟左右这个区间。那因为这只鸡还是比较小的，所以不需要放太久。那这个放静置的一个主要的目的呢，就是说烤完鸡以后呢，让它静置一下，可以让它的汁水呢可以回流。那我们在切鸡的时候呢，就可以尽量少的汁水流失，那这鸡的味道也会更加的鲜嫩。
但也不要放太久，放太久这个鸡就会变得冷，就会冷掉，那也不好吃了咯。所以说我们就放个5分钟之后，10分钟之后我们再来切这只鸡。好啦，现在我们这只鸡已经静置了10分钟，已经可以准备切鸡了。大家可以看到说这个鸡的表面有一层非常漂亮的，就是由盐巴和烤制以后形成的一个硬壳，看上去非常香脆的样子啊。那现在我们就来演示一下该如何切这只鸡呢？首先我们就把之前绑鸡的这个绑绳给去掉，用剪刀把它剪掉。你看它，因为之前有绑啊，所以它现在还是一个非常完整的一个球状，保持了一个非常漂亮的体型。好啦，这绑绳就去掉了。下面我就来给大家说一下该怎么切这只鸡。准备一些纸巾在边上。好，那首先切这只鸡其实和我们切生的鸡也是非常类同的，大同小异。但不同的是说，因为烤过的鸡它的肌肉相对来说比它生鸡的时候要更硬一些。那我们也不需要切成那么多的仔细的切成大块。那我们首先来去的话呢，我想先把先切它的鸡大腿。那切的时候，大家可以看到说这只鸡的鸡大腿呢，就是在它这个部位，就是在它的大腿和它的胸和它的胸肌部位呢，会有2个凹槽。那我们在这里呢，用这个刀轻轻的画一下，轻轻的画一下。就看到这里就被划开了。这里有很多的汁水，我把这汁水呢倒到那个烤盘里面去，不要浪费。哇，好多的汁水，还是有很多的汁水啊！大家可以看到静置以后，那就先这样吧，我先不去倒它了。我就顺着这个鸡骨把它切下去，大家可以看一下，在这个位置切下去，然后切到这里呢，大家会看到，就是往下切好以后呢，在这个位置会有一个软组织、软骨，大家不要硬把刀切在骨头上面，可以把它切开一些。这样，在这个关节的部位，把它划开，轻轻的一划，好，这只鸡腿就取下来了，看到没有？我把它放在边上的盘子里面。另外一边也是一样的，这里轻轻的划下去，划一刀。划开，在因为这个鸡啊，它还是相对来说比较年轻，所以它有很多很多的骨胶原，所以它有很多的这样的汁水。一样的，轻轻的往下，一般大家可以看到这边这根它的这个关节就露出来了。同样的，我们在这个关节的部位把它切下去，不要切骨头。切骨头是很伤刀的。好，这只鸡腿也同样的被取下来了，把它先放在一边。好，鸡腿取完之后呢，我们有2个选择，就是鸡胸肉和这个鸡翅膀。那我们可以是把这个鸡翅先取下来，也可以是直接从这个把鸡胸和鸡翅一起取下。那我今天呢就跟大家做的方法就是把这鸡胸和鸡翅先一起取下来的方法，因为我们之前呢已经把这个它的锁骨，就是这 wishbone 已经去掉了，所以我们把这鸡胸往下剖的时候是完全没有阻力的。那它当中的这根骨头呢，就是它的胸骨，也就是叫 Q bone， 在英语里面，它是一根很软的骨头。
你就刀子在这边轻轻的划下去，就是它的对切一半。然后呢，我们就沿着它这个，你可以用手感觉到它这个骨头的位置，就轻轻的画下去就好，就是沿着这骨头的方向，轻轻的拨，不要硬切。鸡还是很烫。对啊，就是这样一刀一刀切下去，一样的。接下来就是这边是它的一个关节的位置，不要硬切。你切在它的软骨位置，这样子。OK， 这样这个鸡胸和它的鸡翅就一起被取下来了。然后取这个鸡翅呢，就沿着它这个关节的位置画下去。好，这个鸡胸呢就很完整的被取下，这只鸡翅膀呢也被取下来了。那另外一边也是同样的操作方法。我们可以先在这边画一刀，就是在这个位置，然后呢，也是沿着这个胸骨，轻轻的画下去。也是到了这个关节的位置，这样子，在它的关节的位置画下去。另外一边的鸡胸和鸡翅膀也一样被取下来。那取鸡翅膀，我们前面说过呢，就是沿着这个关节的位置，我们永远都是下刀下在这个关节的位置，就直接取下来。那这个鸡胸呢，如果摆盘的话，我们可以先把它切成一片一片的，那也可以整个的放上去。就是我现在显示一下，如果我们要把这个鸡胸肉切薄片的话，很简单，就是这样斜切。这样就切好了。然后可以把这个，我很喜欢这个spatula， 它可以完整的把食材从砧板上移取到我们的盘子里面，非常推荐。然后这个是我们最后的一个鸡骨架，大家可以看到上面还是有挺多肉的。这个鸡骨架千万不要扔了，我们可以把它留下来呢，去煮鸡汤，就是把它的这烤过的这个鸡肉非常非常的香哦，我们就用它来熬那个鸡骨汤啊，然后再加一些蔬菜，会非常的美味。我把这个鸡骨架呢也放在一边，我们等会儿呢，下面我就会继续来讲一下，我们这的蔬菜也已经烤好了，那我具体上怎么样把我们切好的鸡和我们的蔬菜放在一起，做一个美美的摆盘。最后我再来讲一讲我是怎么样，把这个最后的鸡和蔬菜摆在一起的，就是我们的摆盘。那呢，我喜欢白色的盘子，那蔬菜我把它就放在了盘的中央。然后呢，我们
我今天的这只鸡呢，是和我老公2个人分享的。我们每个人都会有1只鸡腿、1只鸡翅和一大块鸡胸肉。那首先我会把鸡胸肉呢放在蔬菜的上方，放在这边。这样的好处是说，会让这个整个鸡垫在了蔬菜上，它会有一个高度。之后呢，我会再放上我的鸡腿。鸡腿呢，我会把它倚靠在上面，一样的一个原则就是让它的摆盘呢，让它这个会有一个比较好的高度在那边。然后再是我的小鸡翅放在边上，这样就好啦。然后最后呢，我再会做，我前面呢有切了一些新鲜的 parsley， 就可以撒在上面。做一些最后的点缀，提亮一些色彩，同时呢，和鸡肉配在一起的味道也很搭。那摆盘的最后一个关键就是我们要把盘子的边上都要擦干净。这样我们的摆盘就完成了。最后补充一点是说，在西式的菜肴里面呢，有一个原则，说是热的盘子放热的食物，冷的盘子放冷的食物。所以这个盘子呢，我预先放在烤箱里面，把它用最低的保温的温度呢，先把它预热了一下，所以它是温温的。所以这样的话，鸡放在里面呢，吃起来也不会凉掉哦。当当！我们非常美味的烤鸡蔬菜就已经完成啦！怎么样？有没有想要尝一尝？不知道大家有没有什么问题呢？如果有问题，就随时欢迎给我留言，我会尽快的回答大家。要做一个小补充，我前面忘了讲了，这个烤鸡从烤箱里面拿出来之后，判断它有没有完成的摄氏度，是相当于70到75摄氏度，也就是160到165华氏度。大家都记住了吗？好，最后我就要来尝一尝我今天的劳动成果。好好吃哦，鲜嫩，咸淡适中。不好意思，不馋大家了，我们要继续开动了。谢谢大家观看样样美味，我们下集再见喽。